Hello， 大家好，欢迎你们来到本期的谢新月塔罗占卜。那今天呢，我为大家带来的这一期占卜主题呢，是来看一下有关于情感的问题。我们已经很长时间没有去给大家做具体的关于感情里的连结哦，所以呢，今天呢，我们是来通过看一下宇宙当前，我们从能量里面看到，在你的情感的部分，情感生活的部分。那么情感当中的这一位你很在意的他，对你当下目前是怎么想，然后呢，未来是如何打算。所以今天我们是一个完全是看感情的一个主题，我们来看一下感情当中你现在非常在意的这一位，或者是说你很想去了解的这一位，他目前呢当下在心里面对你是如何的一个评价，他是怎么想你，怎么想你们的关系，以及当下他内心里面对于这段关系未来的一个打算是做如何的一个计划和安排。那如果你对今天的占卜的主题感兴趣呢，我们就来进入到今天的选牌。那今天的选牌呢，还是和往期一样，我呢也提前的收集了一下你们的能量还有信息，然后呢把它们分别放在了你面前的这3副不同的牌组里。那我们呢从左往右分别是第一组、第二组，然后呢是第3组。从左往右分别是第一组、第二组、第3组。好，第一副牌的朋友呢，我们今天的这个能量宝石，我为你们选的是白水晶，对应的呢是我们的宇宙塔罗的 Divine Tarot。 好，第一组哈。那第二副牌的朋友呢，我们这边是一个精灵塔罗，那么对应的是一个天使光水晶。我觉得这个跟它的连接是最强烈的啊。好，这是第2组。然后呢，第3副牌的朋友，我们今天呢是粉水晶啊，这个是我们的一颗星。那我们这里呢是一个好莱坞塔罗。 OK， 我看一下这个星能不能站起来也可以站起来很棒。所以说我们今天的这个3副塔罗牌，大家可以感应一下从左往右分别是宇宙塔罗、精灵塔罗还有好莱坞塔罗，对应的能量宝石呢分别是白水晶、天使光水晶和粉水晶。那么为了方便呢，你们可以跟每一副牌的能量进行一个好的对应和连结。那接下来呢，我会建议你跟我一起做一个简单的冥想。好了，让我们一起闭上眼睛，深呼吸。我们来连接一下宇宙的能量，然后呢，让我们一起来问宇宙：宇宙，请你告诉我，那情感当中感情里的他对我究竟当下是怎么想的？那么未来呢，他又是如何打算？请宇宙给我具体的指引和建议。感恩宇宙。好，深呼吸，睁开你的眼睛，看向你面前的这3副不同的牌组，或者呢是这3颗不同的能量宝石。那用你的第一直觉呢去感应一下，究竟是哪一副组牌，或者是哪一颗能量宝石在当下呢跟自己是最有对应、最有连结的。那因为我们这边呢是一个大众占卜嘛，所以有些朋友如果你有2个想测的他，那当然是分别连结，分别去选牌，分别来听。那又或者是说你想着同一位，但是呢有2个不同的牌组，或者是2颗宝石同时呢吸引到了自己，那么有可能呢它代表着你的能量被分到了2副不同的牌组里。那么我会建议你呢2组牌都选开点开听听看，因为在里面可能你都可以找到跟自己对应或者是连接有帮助的讯息。好，那如果呢你已经选择好了属于你的牌组的话，我们就一起来看一下情感当中的他对你当下究竟是怎么想，然后呢未来他又如何打算。我们就待会儿见啦。Hello， 大家好，
欢迎选得到第一副牌的朋友，你们呢选的是这个白水晶。好，我把它放在这里哦。那我们今天呢来看的是感情当中的他当下对你是一个什么样子的想法，然后呢也是看他未来是如何打算嘛。我们现在呢就来看一下啊，第一副牌的朋友，首先是这样子的。今天我3组牌抽能量和连接能量的时候呢，有一张指引牌，就是你面前的这一张。所以呢，我们先来看一下今天的指引牌，然后我们会来用这个塔罗牌具体的去讲啊。好，我们先来看一下这张牌。第一副牌的朋友，今天我帮你们抽到的是这张 Passion 啊，这张牌呢是热情或者是激情，用这个中文的翻译吧。首先呢，这个牌啊，我抽到以后呢，给我的感觉是非常好的一个兆头。它代表着这个感情里面的你们，我觉得是有怎么讲呢？我觉得是有一个很强烈的化学连接。谈感情的时候和谈友谊、谈亲情，或者是谈这个朋友，我觉得很大的一个不同就是在于激情，因为激情是专属于恋人的。在激情里面，我们有的时候会讲1对1，其实1对1有的时候也是一种占有欲，但是这个占有欲如果它是健康的，是平衡的，其实这种占有欲是可以有的。而且在感情里如果没有一定的占有欲的话，这个感情可能就有点怪怪的。我们在讲感情，它的能量的层级也会因为不同而带给你不同的感受。那么今天我们的这张 Passion 我觉得是非常强烈的火元素，非常非常的强，这个火是燃烧在心里的。我们在讲爱一个人，也是爱在心里，爱在深处，对不对？所以我觉得有了这个 passion 作为这个感情的基础，是一个很好的开始啊，是一个很好的开始。第二个呢，我们来看一下这个 passion 有什么样子的能量啊，就是我们今天因为这一副牌吧，它有这个阴阳能量的对应，所以我一定要讲一下。我们今天是数字2啊，是数字2。那么这个能量白羊座它是阴性能量的，它属于阴性能量。 OK， 如果你们去听其他的牌组的话，有可能会遇到阳性能量，那么会有很大的不同。阴性的能量跟阳性的能量不同点在于什么？阴性的能量它更加强调的是接收或者是接受非常强调的是接收和接受。所以在阴性的能量，而且又是在激情的能量里面，我可以感觉到什么呢？就是你情我愿。一定在这段关系里有一个人我觉得是非常的热烈的，那另外一个人呢，我觉得是非常愿意的，愿意被他热烈追求，或者是愿意被他征服，对吧？我觉得它是有2个这种对应的能量非常的强烈。我们从今天的这个牌卡里面可以看到这个女孩子她在这个男孩子的手腕上面系上了红绳，其实这是一个魔法，它代表着你只属于我就这个意思，你是我的，我把你记起来我把你记起来。然后呢，这个男生他是很愿意的，我们可以看到他很愿意，对不对？他没有挣扎，他没有说你不要记我，他没有，他很愿意，他说你记，我只属于你。所以我们看到这种阴性的能量里面有那种愿意，有那种接收，有那种我可以，对不对？好，那我们把它先放一边然后我们今天有白羊座嘛，等会我们还会来看，先放一边边，我们来抽几张牌看一下，连接一下你现在呢心里想测的这一个他对你究竟是怎么想的呢？我们来看一下，一边抽一边来看这个人究竟当下对你有哪些想法？我们来看一下。好，感恩宇宙。我来看一下他对你有什么样子的想法。有意思我们今天的第一次抽牌出现的塔罗牌是金币9的逆位，宝剑3的正位。天哪这个能量第一个我连接到就是有一部分的朋友，绝对不是所有我觉得有一部分的朋友当前的这个关系是有一点复杂的。因为我看到有一个人呢，当前是没有那么的独立或者是独身，有可能这个独立在于我们讲的这个能量有可能是受制于物质条件或者是世俗，这段关系里有阻碍。第二个能量
受制于一段关系，也就是说这里有一部分的朋友选到第一组的，有一部分的朋友，不是所有的哦，就是有一部分的朋友，当前你想测的这个人，你们的关系里面存在第三个人，也就是说有可能你在一段关系里，对方在一段关系里，你们并不是两个人都是单身，绝对的单身的感觉。我看到这个能量，所以会怎样？所以会觉得心痛。宝剑三，因为可能不能走到一起，因为可能不能够得到这个人的全部，因为可能觉得说自己付出的是100%的爱，可是对方却不能拿出100%的东西来跟你做兑换，因为受限于我这边看金币9，受限于一个东西，对吧？这个东西有可能是对方不是单身，有可能你不是单身啊，也许你受限于你的关系，对吧？有可能受制于金钱啊，这边有可能是物质上的东西有一定的阻碍，比方说对方要去搞他的事业，他得离开你啊，你觉得他这是一种背叛，他把事业放在了你的前面，对吧？也有可能对方有家庭，这个我们所谓的上有老下有小他可能有一些家人，他必须得管他们，这是他的责任。你一边爱着他，宝剑三，对不对？心里有伤有恨，一边你爱着这样子的一个负责任的、有责任心的，或者是孝顺的这样子的一个人，同时你又恨他不能够给你完满的爱，所以这个地方是有爱有恨。那么我们讲到 passion 热烈的这个激情的能量的时候这张牌它有一个能量，它说的是什么叫 passion， 什么叫热烈的激情，什么叫热情呢？它是一个我们在讲一个情绪的高潮，是一个高点，所以才是热烈的，对吧？火要烧到一定的程度，就是那个温度很高，它是一个极致能量的极致点。那么在能量的极致点里面，对于我们的心来讲，它的感受是一半喜悦，一半伤痛，就是爱的疼。有没有一种感觉，大家在就是热恋的时候会觉得那个心就是非常的亢奋，心跳非常的快然后呢非常的开心，属于那种每天都带着笑容但是有的时候你也会觉得很痛，或者是觉得有一种，因为不可能一天24小时每一分每一秒都可以让这个东西它是我们所谓的在一起，或者是不可能一天24小时全部都可以感受这份热情的，所以一定会有离别的时候，一定会有分开的时候，一定会有我们在讲此时此刻我想要却得不到的时候。那么在这样子时刻里，相对比于那种极度的极端的喜悦，就会相对比较你会感觉到一种痛你会感觉到一种疼，你会感觉到一种恨。所以感情的极致它会，我们在讲我们的地球阴阳的能量永远都是同时存在的，所以我们在讲可能是有多恨的同时，就代表着曾经有多爱。这个东西都是有对应面的好，我们继续来看我们来看一下情感中的他对你当前是怎么想的呢？好，我们这边取最上面一张牌，我们看到的是魔法师的一个逆位，求而不得他对你的想法是求而不得。第二个呢，我还听到一个不够全心全意的去追求。什么意思呢？因为我刚才看到就是有可能这边就是如果是对应在这种情况大家对应有很多种情况嘛，我们当着占卜，我听到是有可能就是有一部分朋友，如果你当前受限于第三方的能量，我刚才讲过很多关于第三方能量的这个例子，对不对？不一定是哪一种，如果你是真的有受限于第三方能量的话，任何一种刚才我讲过任何一种，那么这个人当前呢觉得可能不能够随他的心愿，而导致他没有完全的或者是全身心的去拿出自己所有的资源向你走来这个就是魔法师的逆位。我们在讲魔法师的逆位是什么？就是他的这个意志力不够坚定，不够坚决。魔法师最厉害的点就是我把所有的意念集中到一个点，把元素变成世界的千奇百态，我想要什么我来什么我得什么。那魔法师的逆位
意志力不够坚定，可能是因为看到了，你看宝剑三啊，一边爱一边痛，可能是觉得自己不够独立，可能觉得你不是单身的，或者是你不够独立，所以他又爱又恨。所以当前魔法师的逆位，他还没有完全的做决定。有的时候做决定其实也分好几个能量的层级。可能刚开始是我们内心觉得就是想怎样，比方说我就是想吃那个巧克力，我就是想玩那个滑雪，还没有去逻辑上的分析和判断。所以第二个能量层级是，当第一个能量层级是心里想要，第二个能量层级是用脑子想我能不能要，我要不要得起，我应不应该要，对吧？可能是想这个巧克力对我现在的减肥计划不利，所以我不能要。也有可能是看到这个滑雪有可能会伤到我，所以我不能够去。也有可能在你的逻辑分析里判断是，尽管我现在是减肥计划，可是我可以去吃这颗巧克力，我愿意因为多吃这颗巧克力而多游泳1000米、2000米、10000米，所以我想吃到它。这就是我有多么的想吃到这颗巧克力的决心，对不对？所以第二个能量层级是在心里愿意之后的一个理性的分析逻辑和判断，再一次的确定或者是否决它。所以我们的能量层级也是分好几个的，对不对？所以我觉得今天看到的第3张牌魔法师的逆位，我觉得这个人是有一定的，就是没有那么的坚定。我们有很强烈的热情一边爱一边痛，这么的爱，这么的热烈我觉得激情满满，第一组牌的朋友。但是呢，魔法师的逆位没有真正的觉得说看得到未来，没有说在逻辑上，我觉得第一个层级是有的，心里想要。第二个能量层级，逻辑分析判断里面，我觉得是有很多的犹豫的，有一些迟疑的，有一些所谓的分析判断理智里告诉了他不可以、不能够、不应该，就是有这种能量我们来看最后一张牌，塔罗牌是什么？权杖9的逆位。这张牌在告诉我，这段关系以一种状态，这个状态呢，我刚才看到的我觉得这个状态是有很多的热烈，有很多的激情。可能第一组朋友，我觉得这边是两个人在一起的时候是非常好的，但是分开以后就会有很多的其他的想法、其他的念头会围绕在单独的你跟他之间权杖9的逆位在告诉我，这段关系以一种我看到当前是有一点不是能够让两个人都很满意的，或者是至少有一个人我觉得是心里有很多的不满意的，以这种状态持续了一段时间。这段关系里那一个可能被不满意的人这个人有可能是觉得求而不得这个人可能觉得你没有完全的就是把心给他呀，或者是这个人他觉得你或者是他自己在一个这个受限的限制里面觉得非常的疲倦了。我是感觉到这个人有一点坚持不住了的能量他有坚持不住的能量，他有一种感觉后院起火的能量因为我刚才一开始就讲，这个关系里肯定是有一个第三方能量的在干扰着你们关系的进阶。这个关系有很多的热情，有很多的愿意，但是却有阻碍。如果第一副牌的朋友当前你们的关系还没有进阶成功的话，那一定是因为就是进阶的这个过程有阻碍，而且时间稍微有一点久了，而对方当前我觉得他的这个动力不足，或者是对方当前他还没有真正的下定决心，或者是你是不是也没有下定决心呢？反正就是导致这个关系我觉得是进阶的话会有一定的难度，而对方当前我觉得是忍了很久有一种忍耐了很久，热情那么的足，然后一直压抑的话就会有一种瘀滞，能量有瘀滞。所以权杖9的逆位在这个地方我看到了后院起火，有一些你看不见的危机，或者是你看不见的一些潜在的我觉得是一些讯号值得你去注意。对方如果最近有一些什么反常，或者是对方最近有一些跟以前不一样，那么这个东西的话是值得你注意的，值得你多跟他好好沟通，值得你多跟他去聊一聊。我觉得这个人的心里那么的喜欢你我是真的可以感觉到那么多的热情，那么的喜欢，那么的多的愿意的话，那么如果你愿意去跟他多聊一聊，多去走进他的内心世界，多去理解他，或者是以
他的角度去让他理解你的难处。我觉得这个沟通是当前非常非常重要的一环。第一组牌的朋友，一个好的沟通啊，一个好的倾听啊，让两个人可以心对心的去连接啊。我们在讲爱的力量能够战胜一切，就是要真正的去爱，把爱的能量传递给彼此的话，那么这段关系我觉得是当前第一个就是说有希望，非常的有希望，非常的有潜力。第一副牌的朋友啊，但是难关是真的存在的。宝剑3金币9的逆位，难关是真的存在的，阻力是真的有的，所以需要你们去勇敢的面对。因为我看到宝剑3的力量，就是说它不是一个可以逃避的问题啊。第一副牌的朋友，这个感情关系里的问题，它不是一个可以逃避的问题，这是一个必须要去两个人共同面对、共同解决的问题，才能让你们的关系升级，才能让你们的感情升级。好，我们看到这里啊，我们来看一下，就是他对未来是如何打算。我们来看一下这个能量。我们来抽一个牌啊，我们来看一下，那么他对未来是怎么打算的啊？你心里的这一位，他对未来是怎么打算的？我们先来看一个神谕卡，感恩宇宙 ，Pleasure 18号牌啊，这个能量呢出现在这里啊，好，它的能量呢又好又存在一定的问题啊，我们来分析一下吧。18号牌是 pleasure， 我们这里是一个 Veni 啊 Veni Moon， 意思就是一个它是一个慢慢淡，就是淡出去的一个月相啊。这个要怎么解释？我们的月亮是从新月到全月，再从全月回到新月，残月吧啊，它是一个残缺的过程。从当前的能量来看，这个月亮这一轮月啊，刚刚经历过满月的这种能量的极致点。我们今天看到的是 passion， 对不对？那么 passion 是当下，我觉得第一副牌的朋友，你在跟他相处，交流过程当中，我觉得是最强烈的一种感觉，热情、激情啊，非常的热烈、紧密的连接。今天我们的月亮是一个从全月开始缺啊，我们那个叫什么亏的一个能量啊，往那个新月慢慢没有那么远，慢慢就退下去。在这个月相的过程当中呢，其实它是有一些东西是在释放和削弱的过程。那么从我们今天看到的 pleasure 这个能量来讲，我连接到的这个讯号，它在告诉我，在接下来的关系里面啊，我们今天看这个未来吧，我觉得是3个月吧啊，我们这个3个月时间吧，90天左右啊，未来的1到3个月，我觉得这个人他魔法师的逆位加权杖9嘛，我觉得他对于你的话，他的这个计划属于比较的，就有点像没有什么计划。因为什么呢？我看到你们两个人的关系有很强烈的激情和热情的话，代表着这一部分的亲密关系非常的让他享受，非常的让他留念，非常的让他记忆，就是刻在心里面的那种。所以呢，这一部分的能量他是绝对不愿意放手的，他不愿意放手跟你的亲密关系，他不愿意放手跟你的这个热情，他不愿意放手和你之间的激情，他绝对不愿意放手，他是想继续的去保留这一部分的。但是呢，我们刚才看到这个关系里面我们连接到的它是有一定的问题的。宝剑3金币9它有一定的问题。这个问题我刚才讲过，有一部分的问题它可能不是一个能够去拿掉的，直接把它拿掉不可能。这个问题需要一个解决方案，需要一个折中的平衡点。那么我们抽到的是未来，他并没有去看一些这种痛点，他并没有去看这些问题点，因为问题挑战永远都是我们可能不想面对的，因为它难嘛，对吧？我们人性里面，我们的人的初衷是简单的比较好，快的比较好简单的比难的好，快的比慢的好。所以我看到这张牌给我的感觉就是，他可能不会去想把这些问题点拿出来去跟你摊牌，跟你说，跟你交流，跟你沟通，然后跟你解决。
相对应的，我看到是这个人他想把它给挡起来啊，我们在讲可能把问题把它给放起来，把它给藏起来，或者是把它丢到一边不管，而是着重的跟你去享受极致的快乐。我们今天看到啊，感情关系里的热情、激情，pleasure。那我们具体的来看一下啊，这个是他的计划啊，这个是他的计划，他没想那么多，是不是？我们来看一下有没有什么其他的啊，来具体的看一下未来他是如何打算的啊。我们看看塔罗牌里面能不能看到一些更多的。好，第一张牌金币骑士的逆位，这张牌呢是典型的啊，如果你想让这个关系往前走，进阶，对不对？让感情进阶更进一步，那么你们就需要去解决一些问题，面对一些问题。但是金币骑士的逆位在告诉我，因为我刚才看到 pleasure， 我是觉得这个人他可能想把问题放下，放起来，丢到一边。能不管就不管，能不顾就不顾，能不面对就不面对啊。然后把这个激情的这一部分，把热情的这一部分放大，去享受，去感觉。OK， 这个是他的快乐，这是他跟你之间他觉得最快乐、最爽的地方。那么金币骑士的逆位就是在讲他并不准备，就是在短时间内去推进这个关系的实质。又是土元素，又是骑士，又是土元素的。所以我觉得如果你想在这一段时间啊，我们未来的1到3个月，其实也算是一个比较短的时间吧，也没有很久啊。如果你想在未来的这3个月时间去让这个关系更进一步的话，那么你可能需要调整你的期待值。如果你想让他对你有承诺的话，短时间内给你承诺的话，从金币骑士的能量来看的话，是比较有困难一点的啊，是比较有困难一点，因为这个速度真的很慢。我不觉得这个人想努力的去推，努力的去让你们的关系往前。我觉得这个人比较像是脚踩西瓜皮的那种啊，就是当下开心就好了，何必想那么多呢？ OK， 好的地方是他活在当下，但是呢，如果是不好的话，我们看未来啊，这是一个没有太多对未来关系的未来有打算、有计划的人。从当下来看啊，从当下来看，好，来继续。第二张牌，圣杯6的一个逆位。这张牌我看到了什么呢？我看到了这个人有一点败于现实啊，圣杯6的一个逆位，水元素的6号牌逆位的。我看到这个人有一点像是在世俗的打压之下，在现实的问题里面有一点败下阵来。这个人的内心其实他有一个我觉得是很天真、很无邪的一面，但是这一面呢，硬是被现实我觉得是封印住了。圣杯6的逆位，我看到这个人对于未来的打算他的内心对于现实里的一些世俗里的问题，我觉得是比较，就是我们所谓的比较的 cynical， 怎么来解释呢？就是愤世嫉俗，或者是比较的，就是感觉好像这个世界，感觉这个社会可能它就是这样子的一个打个引号游戏规则，就有点这种感觉，就有一点那种老气的感觉而不是像那种少年般的意志力，少年般的那种活力相信能够改变世界，相信世界的那种纯真和美好。相对应的圣杯6给我的感觉是他封印住了自己内心最纯真、最善良的那一面。相对应的，他是败于现实他可能会说，现实里面如果当下可以继续过就继续我这边给大家举个例子比方说如果你们2个人在关系当中，比方讲你给他买礼物的话，他会觉得这个礼物他很想要，或者是这个礼物很美好，他就不去想这个礼物他可能代表着妥协。因为我觉得这个人的内心世界对于一些东西也是有追求的，有很高的追求，可以这样讲。但是呢，我觉得这个人他败于现实和世俗，他在不让自己去想那一面的可能性。有的时候我们在社会当中
这个待的时间久了，可能会被社会当中的一股浊气所污染，可能会可能不会，有些人会，有些人不会。但是我当前看到的这个第一副牌的朋友这个人他并不是不好，他也不是什么坏人我只是觉得这个人他的内心世界有一种没有力量的感觉，他的心轮我觉得他的心轮是有一点受损的。我看到了宝剑3，我看到了圣杯6的逆位，我看到他的那一份心轮里的光在慢慢的变弱，心轮的转速在慢慢的慢下来。所以如果你想去拯救这个人的话，因为有的时候拯救可能并不是物质上的，更多的是精神上的，是情感当中的。如果你想去救这个人的话，这种拯救可能你需要通过自己的强烈的一种爱的能量，并不是说你要无限的去我们在讲拯救这个人，不代表你要去做什么事情对他，有的时候可能只是需要你足够的内心强大，用你的这一束稳定来影响他，让他能够向你学习，以你为榜样，以这种方式来拯救一个人，我觉得是非常好的。既不用去不会去折损自己的一个能量，也不会去我们所谓的有些这个现在里的那个一些视频讲的是不要去救别人怎么样。我觉得如果可以的话，其实我们每一个人都应该有一份善念都会应该有一个那种愿意帮助别人的想法。但是这个想法呢，怎么帮，我觉得是很大的智慧不是不帮，而是怎么帮才是真正的界定我觉得是能力的高低，我们在讲这个高下所以当前呢，我觉得第一副牌的朋友，如果你作为他的爱人，如果你非常的爱他，无论是你不想释放他，还是他不想释放你，今天的红绳两个人都不想释放的话，那么你们就需要一起去提高，一起去做更好的自己。因为只要在这个关系里，我觉得有一个人变得更好，变得更独立，变得更加的优秀，变得更加的内心有爱，愿意去给出爱的话，一定能够影响另外一个人，是以积极的方式去影响另外一个人，无论是你被影响还是你影响他。好，我们继续来看他对未来的打算是什么。最高女祭司最高女祭司，这个人他准备在灵性上，我们在讲精神世界里跟你有强烈的连接，他跟你是紧密相连的，他会观察你。第一副牌的朋友在未来的一段时间里，1到3个月，我们刚才讲了可能很多他的这种打个引号他的小坏话但是我看到这个人他的灵性很高，可能他的这种低频的状态是暂时的，在他哪怕低频的状态的时候，我都觉得他有一份觉知，他都有一份领悟，知道自己可能最近状态不好，知道自己可能有些时候有一点点的往下退的感觉，但是他在灵力上，在他精神世界里跟你紧密的相连，他在从一个他的位置，一个远处，他在旁观着你，在观察着你们的关系，他的内心有这样子一份智慧，来自于很久很久，他的内心的智慧来自于很深很深他内心世界里的灵性，他知道，他什么都知道。所以第一副牌的朋友对于这样子的一个人，我觉得坚定自己，做自己，敢于去争取自己想要的东西很重要。只有你好好的做自己，你越好，这个人一定能看到。最高女祭司他什么都看得见，他什么都懂，他未必去反应，他未必会在未来的1到3个月去有很好的行动，但是呢，不代表他未来不行动。金币骑士的逆位，我们这里有骑士，而且还是一个土象骑士，不代表这个人他给不出承诺，而是在短时间内他可能不想动，他不想给，他给不了，但是不代表他在内心的深处他永远不会给，是不是？我们可以看到这个逆位的能量，我觉得是一个很复杂的一个情绪，很复杂的一个心理，他不是没有，他有，要不然就不会出金币骑士，但是他又是一个逆位的，所以在这个能量层级上增加了一个复杂。可是我们人就是复杂的，我们的内心世界可能一直都在变化着，这就是我们的人这就是我们每一个人的一个状态。所以我看到这个人对未来的打算有很多的未来3个月可能是这个人有一点，因为我们今天抽的这个月相也是这个频率在这里它是一个从顶能量的顶，就是最盛的那个地方开始往下走的一个状态，这是一个疗愈的、感受的、反省的过程。而这个人的能量，我们今天看到在你跟他的连接里又是阴性的能量，是一个接收的能量，
所以我觉得你对他的影响应该是很大的啊。第一副牌的朋友，你对他的影响，这种直接的、间接的，你能影响他啊，你能够影响他，你要相信你自己的魔力哈，你的魅力，是不是？好，最后呢，我们来看一下宇宙当下给你的一个建议吧。我们来看一下啊，这个第一副牌的朋友，我们来抽一下宇宙当下给你的一个建议。对于这个关系啊，我们来看一下宇宙给你的一个建议是什么。感恩宇宙。好，我们今天抽到刺猬啊，刺猬之灵，它的能量是接受、接收、拥抱真实的自己。首先把这个能量啊，刺猬的能量，先跟大家讲一下我连接到信息。我觉得宇宙希望告诉第一副牌的朋友啊，在未来的3个月的时间里面，1到3个月跟这个人的关系里，我觉得第一个能量是自保，刺猬的能量，一个柔软的心，但是需要，我觉得是很好的边界线。因为从今天我看到能量里面，我觉得这个人在未来的3个月的能量是有一点往下走的。你们的能量可能刚刚经历了最精彩的部分。那么我们无论是跟谁啊，无论是情感关系还是任何的关系，什么事情在我们的地球之上可能都是一个循序渐进的啊。我们既有高潮就会有低点，对吧？我们在讲命运之轮的时候，我们就是永远在变，有高潮就会有低点。我觉得第一副牌的朋友刚刚经历过一个高潮，一个小高潮，未来的1到3个月可能会慢慢的往下走。在这个时间里面，其实它只是一个能量的变化，那么它也是一个很好的时间去让你自己建立好边界线，建立好一个我们所谓的这个独处的一个自我，一个稳定的情绪，一个稳定的内核，可以去反省这个关系里的问题，可以去反省这段时间你的感受，可以让自己慢慢的去酝酿一种能量和心绪，去能不能把一些问题勇敢的面对跟解决，来推进你们的下一次高潮啊。这个是我觉得刺猬的第一个能量啊，我觉得是保护自己，保持那个纯真的心，柔软的那个肚皮，对吧？刺猬。第二个能量是接受，关键字，接受什么？接受这个人作为一个人的话，他的情绪有高有低，接受这个人他情绪里的变化，也接受自己的一些变化。因为当我们能够去给自己空间，我们所谓的无条件的爱自己，是爱自己的好，爱自己所谓的不好。只有我们有这个能力，我们才能够去接受另外一个人的好和他的不好。所以我们的第二个能量，宇宙给的建议是接受，接受这个人的情绪的起伏，接受这个关系它可能会有的变化。如果经历过高潮和顶点的话，就有可能来到能量的低点，慢慢的往下退的这个过程。这不是什么问题，这只是一个很自然的现象。我们去接受它，学习接受它，做一个感情成熟的人吧。第三个能量就是拥抱自我。这个拥抱自我的能量啊，在于什么呢？就是我刚才第一个讲的，无条件的接受自己。人无完人，没有人是完美的。在感情关系当中，亲密关系里面，其实我们最能够看到这个人的弱点、缺点、不足。同样的，对方就是我们的镜子，他也能够看到我们的不足，我们也能从他那里看到自己的不足。这个就是关系里为什么大家可以快速的去成长的一个关键的原因，对吧？所以呢，第三个能量是接受这个自我。所以第一副牌的朋友啊，今天来自宇宙的建议，我觉得是非常非常好的，来帮助你们。我觉得第一副牌的朋友啊，来帮助你们，让这份热情，让这份激情可以持续下去，可以进一步的升级，对吧？我们每一个关系，每一份爱，它都可能有我们所谓能量的层级的不同。那么你希望这个关系能够走到哪里？我觉得这未来的1到3个月是值得你去好好想一想的，能够帮助到你们关系的，我觉得是酝酿期啊，这个是关系里的酝酿期，进入到下一次高潮的一个提前准备。好了，那这里呢就是第一组牌的朋友为你们所连接啊，今天是情感中的他当下对你怎么想，未来如何打算的讯息。那么我们今天呢就讲到这里，祝大家好运，我们下期再见，拜拜。Hello， 大家好，欢迎选择到第2副牌组的朋友。那你们呢选的是天使光水晶啊，天使光水晶，我把它放到一边。好，
今天这个宝石蛮大的，我们放在这里吧。好，那今天我们要看的是什么呢？情感当中你想去看的这个人，他当下在感情当中是对你如何的一个想法，对你是怎样的一个评价。我们也会来看针对你们的未来，他是有什么样子的打算吗？有没有打算？这个打算是什么？来自宇宙当下给你的爱情建议又有哪些我们今天来看这个。那今天第二次牌的朋友，我们可以看到你面前的牌除了我们的塔罗以外，我们有一张指引牌。这张牌呢是我提前帮你们抽到的。今天呢我抽到的是16号牌 Awareness， 它的中文翻译应该是意识。这张牌呢其实我觉得我抽到的时候看到是天蝎座的能量这张牌给我很强烈的一个感觉是什么呢？就是有一个很经典的说，天蝎座的爱需要10年。这个10年意味着什么？也许天蝎座会跟你很投缘，天蝎座可能会跟你意气相投可能会很快的好像很亲密很亲近，但是呢在这一切的看起来的表象快速里面，它就像一个门一样，你仅仅打开了一个机会的门，一个走入他内心的门，而从这个机会的入口门到他的内心真正的里面需要10年之久。那么这10年之间究竟是什么能量呢？这里就是我们今天的这副牌里的信息，它的能量是意识。什么叫意识？有的时候我们可能会因为一件事情对这个人产生怀疑，有的时候我们也有可能会因为一件事情对这个人肃然起敬。在天蝎的这个我们所谓的认识他的这个入口，这个门给你机会走进来的这个机会，到他的心里面，这10年的时间里面，就是有各种各样的人事物有各种各样的今天是比方说怀疑啦，明天可能是激动后天可能是肯定大后天可能又是一个猜忌啦，就是有很多内心当中的情感和情绪，你要跟他陪他一起走过。在这些路径当中，有的时候可能是减分，有的时候可能是加分。OK， 有的时候可能是通过一件事情，本来是一个矛盾冲突由于这个猜忌嫉妒怀疑引起的，但是经过你们2个人共同努力，你们2个人闯过去了，你们2个人增进了彼此的一个确认度，让他更加看懂了你的心意，你更加确认了这个人是你想要的。就是在这种不断的循环当中，不断的反复的去确认什么？确认爱，确认是不是真爱，确认是不是这个人能够一直爱下去，确认这个人是不是我明天会爱他更多，还是说确认到原来这个人不是我真正想要的。那么这个时候大家有没有听过一句话？有的可能就是有的时候我们听别人讲天蝎的故事，就是会被踢出局，是不是那可能就是没有通过他的测验，没有通过他的这种我们所谓这10年之间的这种测试虽然我们在讲感情经不起这种测验，但是呢天蝎座可能就是那种叛逆的，他就偏要去测一测这个人性非要偏要去测一测这个爱值不值得他去拥有所以天蝎的这个能量其实可以感觉到这种超级水象固定水我们可以讲天蝎就是一块冰一个冰山，他的爱是很难得到的，但是一旦得到呢，可能也会比较的稳定比较的稳定。所以我们今天看到这个意识，让我感觉到就是第2组牌的朋友，你们在这个路径之中，虽然不一定你是天蝎或者是对方天蝎，当然有可能有天蝎座能量在这一组但是呢我觉得这段感情感觉是有很多的这种经历，有很多的循环，有很多的测验，有很多的挑战，这一些听起来好像是我们所谓的有难的不好的，但事实上它能够让你们2个人，我觉得也是给你们2个人机会，不断的确认这是不是你们想要的，不断的去确认这段感情是不是值得的。所以我看到了这份感情里的一个价值感、重量感、分量感大家有没有这种感觉呢？今天我们的这个主牌是这样子的一个能量Awareness 天蝎座 OK。 好，
那我们现在呢就来连接了，我们现在来抽牌，我们来具体的看，那么当前呢你想要去了解的这一位啊，我们来看情感当中你想要去知道的他，当下他对你究竟是怎么想的呢？我们来让宇宙给我们指引啊。好，第一张牌金币3，这个是秋季元素3的逆位。好，我们先看吧，一边抽一边看吧。秋季元素3的逆位啊，这张牌让我看到是什么呢？就是在当前这个人啊，我连接到的是你们两个人对于一些事情啊存在一些摩擦。这个摩擦在于哪些方面呢？可能是对彼此的做事方法，对彼此的一个为人处事有不认同的地方啊，有不认同的地方，甚至可以讲还有一部分的朋友在价值观体系里面，你们两个人存在一些分歧，存在一些不一样的想法和认识。金币3的逆位，这张牌让我看到了很明显的一种，仿佛是可能对方在做什么事情的时候你不认同，或者是你在做什么事情的时候对方有不认同的感觉，他觉得你不应该那样做，你不应该那样说，或者是你不应该那样想。那同样的能量相对应的，也许对方肯定在某些地方跟你也不太一样，那么他在为人处事处理问题解决问题的时候，他的方法方式可能你也不是很赞同，你也不是在心里完全的去认可，但是在这个地方我觉得有一些妥协，有一些让步，有一些一边看一边在说，一边再去判别，有这样子的一个能量。金币3的一个逆位啊，这个是我连接到的。然后我们来看一下这个牌卡里说的是什么呢？在事业当中去跟随自己的热情，既然要做，我们就做到最好。然后呢，自己的天分、自己的才干会得到最终的奖赏。金币3这张牌，我觉得有第一个能量吧，就是跟工作有关的跟工作有关的，跟金钱有关的，跟这个我们所谓的我刚才讲价值观体系有关的也许对方的工作他的工作的方法，或者是他的工作当中的一些事情的处理，也许你不赞同他，又或者是相对应的你在工作上的一些事情，你处理工作上的问题，对方可能不是特别的赞同你的做法，你的看法，你的想法。OK， 这个是我听到的第一个我们金币3今天是一个逆位的。第二个呢，就是在你们两个人当中，我看到是什么？就是你们两个人可能有一个人在做事的时候拼尽全力做到完美跟极致，尽己所能，非常的努力，非常的精进的一种感觉。而另外一个人的性格呢，可能是比较我觉得放松吧，可以这样讲。说好听一点就是放松，或者是他不会那么的认真，那么的较劲。你们两个人当中有一个人可能是事业的女强人，或者是事业的男强人，而另外一个呢，可能是一种比较轻松享乐的那种感觉，就是他也不是说不上进，而是说在性格方面，可能对于工作跟钱的事情，和另外一个人跟赚钱的事情、工作的事情、事业的事情，两个人的判断、两个人的想法、两个人的思维以及重视程度是完全不一样的。那么第三个我们看到是什么呢？就是有关于你们的天赋和才干。这张牌在告诉我，第一组牌的朋友你跟他两个人的天赋才能有差异性有差异性。这里不是一个男才女貌的一个同级的一个关系里，我看到是同级能量或者是同维的一个阴阳的能量载体我看到的是两个人在能力方面，在才干方面是有落差的。在这个地方可能有一个人是比较，你看我们今天的这个牌，有一个人就像是坐在这个交椅之上，非常的有能力，闪闪发光，或者是说被很多人所追捧，有那种王权在手的感觉别人都觉得他很优秀，别人都在说他非常能干，既有可能是你，也有可能是他。而另外一个人呢，比较有这种依赖性、服务性有一点像是有一点往下的感觉。但是呢，这个关系里不一定都是同级的一个势均力敌，有的时候上下能量的不同也是一个感情关系里连接在一起的一个很好的方式。因为当两个很强的人在一起，还蛮容易起摩擦的，还蛮容易出分歧的
那肯定在这个关系里面，可能有一个人是属于那种一家之主，而另外一个人呢，就是更多的是配合、服务听从这样子的一个感觉。这个是我从金币3以及我们的主牌这里听到的一些信息大家可以去看是不是这样子的情况。但是呢，两个人如果能量层级有一点不一样的话，那么有的时候呢，可能看事情的角度、看事情的深度也会存在不一样。所以每一段关系都有每一段关系的挑战以及它的那种甜的点这个就是我看到当前第2组牌的朋友这边的一些信息。好，再来看，那么这个人情感中的他当下对你是怎么想的呢？我们又抽到了一张土元素，这一张牌呢是土元素2土元素2。我看到这个人呢，当前他觉得你呢可能对于有一些事情就是比较的较劲，比较的认真，比较的吹毛求疵，或者是比较的我们在讲就是要做到极致跟完美。而这个人呢，觉得在生活当中对于有些事情不用那么的认真，而是以一种轻松的心态来把握会更好。所以我就看到你们两个人对于可能工作里的事情或者是价值相关的一些事情这个想法上真的是有一定的差异性所以说当前的这个土元素2，我看到这个人对于很多事情可能他的心态更加的年轻，更加的简单。而这边可能很多第2组牌的朋友，你们的心态更加的严谨，更加的严肃，更加的认真。那么这样子的两个人在一起的话，好的时候呢可能非常的好，那么如果大家是看彼此的缺点的话，还蛮容易找出不足的蛮容易找出不足，蛮容易产生怀疑。这个怀疑可能是我选对人了吗？这个人真的是我想要的吗？那么在你们经历事情的时候，你们就会不断的去询问，不断的去确认，这个是你们感情升温和加速的一个必经之路我看到这个感觉。第2个呢，就是我还看到这个人当前他的情感当中对你的一个想法，就是可能在你们的关系当中，你或者是他存在非常繁忙和忙碌的点。这个繁忙和忙碌不仅仅是情感当中的，可能是工作有关，可能是事业，可能是学业，也有可能是其他的一些责任。在你跟他之间有一个人非常的繁忙，我看到有一个人其实对于情感当中的你们情感当中你们，我觉得他的内心的诉求和需要当下没有被很好的满足。有可能你没有给对方足够的时间和精力，也有可能是对方在感情关系当中没有给你足够的时间和精力来照顾好你的情绪、你的需要，满足你的诉求，倾听你的需要。那么这也是你们两个人当中可能存在的一个矛盾点。也许有的时候对于事情的一个意见不统一，并不是你们真正的一个矛盾点，有的时候看起来是对某一件事情的矛盾点，事实上这个矛盾点在心里酝酿已经很久了。天蝎座可能是因为在感情当中没有被真正的我们所谓的那个需求感没有被真正的体贴到，没有被真正的去照顾好，所以在你们针对事情的时候就很容易爆出来，有一点像是因为心里的不爽，所以导致在那件事情上就很想去挑毛病，就很想去找那个人的麻烦。所以很多事情它是一个积攒的，天蝎座情绪的一个积攒，天蝎座很容易爆发，但是爆发之前一定是经历了很多很多的不如意，很多很多的我们在讲不爽，非常的不爽。但是呢他很能忍，天蝎座是一个固定水他很能忍，他是一个比较就是冰山之下嘛，他很多的小的情绪点如果平常没有好好的去照顾或者是处理好，那么就是冰山的爆发，火山的爆发。因为天蝎座的这个传统的一个它的这个主宰的星是火星，所以天蝎座其实是有很强的火能量的。它虽然是水象星座，但是它一定是有火象星座的能量的。所以说我们这边看到当前呢第2副牌的朋友你们的关系和情感当中要注意相处当中的细节。有些大的矛盾其实它不是一天积攒而来的，有些大的矛盾看起来很突然，其实在你们的日常里面都会有很多小的苗头，或者是一些小的一些
征兆。如果你们两个人可以心平气和坐下来，把一些小的情感类的东西梳理好，多去体贴，多去照顾的话，那么我相信很多大的矛盾其实是很容易化解的。我们今天有很多的土元素，我感觉到这份感情里它的核心本质里的一种稳定性。OK， 两个人为什么能够这么的较劲呢？其实原因跟理由就是认真了。如果两个人不认真的话，没有必要那么较劲，只是激情，只是玩一玩，没有必要那么认真，大家也不会去较劲。正是因为你们两个人可能有一些地方真的是有在认真的考虑，天蝎座啊，这个不是一个就是怎么讲呢？天蝎这个能量啊，它要么就是它是很极端的，要么就什么都没有，要么就是往死磕，往死里磕。所以说，当前我看到啊，第二组牌的朋友，可能这段感情它很好，它很深，但是也很磨人啊，会不会有这种感觉呢？所以你们要在磨人的地方去下功夫，其实并不难，就是在平常的生活里，土象星座啊，平常的生活、平常的日常、平常的这个工作学习里面，去多相互体谅，多相互支持，多去给彼此一些我觉得是认同情绪上的回馈，一定能够让这段关系我觉得是越来越好的。好，我们继续来看当前他的想法，他对你的想法啊。圣杯8，他觉得你会走，他也在有想走的能量，情感当中的离开啊，这个是圣杯8。为什么想走？因为关系里有很多不好的事情，这个不好的事情就像我刚才讲，很磨人，消耗内耗，消耗精力，消耗感情，磨损你们两个人感情的基础。Summer 8， 夏季8啊，我看到这个人心里是觉得你有可能想走，可能他认为你心里觉得他不够好，或者是你不是他的最佳选择，他认为你可能心里想要找更好的，因为我这边看到阳光啊，这个所谓希望在前方，他看到你可能心里想要找别人，或者是你心里想要找更好的、更合适的，你的心里对他有非常强烈的不满，他感应到了这个能量，他觉得你迟早会离开他他觉得你迟早会离开他，他觉得你目前或者是最近对这个人有很多的抱怨，有很多的不满，而他的心里也有很多的抱怨跟不满。那么在他的心里，他也有可能想走，他也有可能会觉得说，如果你走的话，那我也走如果说我们这边看到Summer 8， 我看到就是那种感觉到这个样子下去是不行的情感当中这个样子下去是不行的，他也在找他情绪的出口，他也需要去释放，他也需要去解压，他需要情感当中的一种美好。如果这个关系不断的在猜疑、挑剔内耗、磨的过程当中，那么这个关系肯定是不能这样子一直下去的，两个人都太累，都太伤。那么当前呢，我看到这个人在感情当中也有想走的信号，他觉得这样下去不行，他觉得一直这样下去肯定不行，他必须要去做变化，他必须要去选择，而且这个人我感觉到他也有一种很强烈的要改变的希望或者是期待，他想改，他想改他自己，他也有可能很想改变你来，我们来看一下最后一个好，看这个吧最后你看我们出现了这个ego 小我的能量这个呢是我们传统塔罗里的恶魔牌，有一种被困的感觉，感情当中思想当中有一种被困的感觉。当前他的意识跟想法是，他认为跟你两个人之间连接非常的紧密跟强烈，他想走，但是每一次都没有走成，每一次又被你拽回来。他可能觉得你想走，但每一次你也没有真正的离开，又被他的能量拽回来。你们两个人相互的去缠绕，相互的去吸引，相互的去有一点相互爱、相互折磨的感觉，一边爱一边伤。而且当前呢，我觉得第二副牌的朋友就是你们去对应，就是有一部分的朋友吧，不是所有的。这张牌它有一个能量说的是，在感情当中大家太过于的去注重一些得失，
太过于的去注重物质上的条件当中的利弊，而忘记了或者是忽略了感情的重要性。这个是有点像就是感情当中可能走了一段时间的打个引号的老夫老妻，并不是说你们两个人已经结婚，也有可能你们结婚，但是如果是没有结婚的话，就感觉这段关系它是有一段时间的，有一段经历的。这个感情不是初始阶段，这个感情非常像是在那个中间的地段，而且是过了一半的感觉。这个感情必须当前需要一种升华，需要一种释放，你们都需要找到自己情绪的出口，找到释放的办法，找到疗愈自己的方式。你们需要的是把彼此最好的一面激发出来，而不是去让彼此都往下。因为我们这边的恶魔牌是拉扯往下，这个是往下里走。可是感情当中不应该是相互的拖拽，而是彼此的成就和彼此的支持。可能这边有一些朋友啊，在这段关系里，当前的内心是有很多的焦虑的，可能对方对你有非常多的焦虑。我刚才看到怕你走，所以他自己也想逃避，他很担心你可能会离开，或者是你会放弃，所以与其被放弃，不如自己先主动离开和放手，来逃避这个后果，来逃避自己自尊心带给他的那种恐惧的感觉。所以当前这段关系啊，第二组牌的朋友，你们要我觉得是认真的处理跟对待，有些沟通，有些话，有些该说的话一定要说，一定要做啊！我觉得这边第二副牌的朋友啊，这段感情来之不易啊，我觉得是通关成功，一定就是像天蝎这样子啊，可能是一份非常宝贵的爱，就是一旦走过了这个摩擦期，别人再想进来就非常的难，很难去把你们分开的。但是呢，如果这个摩擦期过不了的话，挑战期过不了的话，那么也有可能会这段感情就有可能夭折。就是这种能量它是相对应的，所以当前呢，第二组牌的朋友，你们一定也要去平静的问自己的内心，去问自己究竟今天是比昨天爱他更多，还是今天没有昨天更爱了。爱不仅是一个状态，它也是一个动词。如果想爱的更多，如果想要更多的爱，你需要用力的去爱。你们关系当中有一些问题，我觉得它是一个积少成多的一个，就像是那个慢性病，积少成多啊。所以你们要慢慢的解，慢慢的去化，不要急也急不来。但是呢，我觉得一定要化解。慢性病就是这样，一定要去化解，一定要在每天的日常当中去把它解开，一点一点的就会越来越容易。解铃还须系铃人啊！第二副牌的朋友，你们去想一想啊。来，我们来看一下未来他是如何打算的呢？感恩宇宙。好，我们今天这个牌呢是合离之月啊，合离之月。这个月亮呢，它主要的能量讲的是建造和创造啊，建造和创造。合离是什么样子的一个小动物啊？它是一个非常厉害的工程师。当前呢，其实第二组牌的朋友啊，我能感觉到，就是这个感情它来之不易，它不是说有一些问题就能够轻易的去散掉，或者是溃掉。我们在讲那个工程，它是那种溃败的感觉，但是当前不是这样子的。合离月讲的是一起去建造和创造。合离所生活的那个河啊，下面其实刚开始什么都没有。那合离呢，非常的勤劳，他是一个工程师，改什么河道啊，修建什么家，那个爱情的小家呀，都是合离做的事情。所以我看到第二组牌的朋友，我觉得这个人爱你爱得很深，我觉得这个人对你的感情非常的深。这段感情它不仅仅停留在激情感情的层面，我觉得这段感情更多的是责任，有点像责任了啊，已经有一定的这种承诺性了，不一定他说出来，但是我觉得心里对你有很多的认同感，要不然他就不会守在这里。合离之月，我看到这个人未来他想去建造搭建他的情绪会变得更加的稳定，所以这个人我觉得他的心里想去改变，这个改变是从他自己做起，改变他自己，成为更好的自己，也来改变这段关系。
所以第二组牌的朋友，你愿意吗？你要不要配合他？你想不想跟他一起去改造，建立一个更加稳固、更加美好、更加温馨的情感关系呢？我们来看一下啊，我们塔罗牌里的预测，关于未来他会如何的打算。感恩宇宙。第一张牌呢是春季元素的国王，我们今天是一个逆位的啊。当前的他还看不到方向，对于未来他也不知道方向以及最后会走到哪里，但是呢他依旧想去建造，依旧想去改造，他的内心有一份热情，有一份执着，也许他想最后再尝试一次，也许他想最后再努力一次，哪怕这个结果他目前看不见，哪怕这个未来他目前抓不住，但是他仍旧想去做自己能做的啊，非常的，我觉得还挺认真的一个人啊，对感情。好，我们来看一下第二张牌。第二张牌呢是一个风象元素的6号牌，冬季元素6嘛。这张牌讲的是什么呢？思想当中的一个过渡，思想当中的一个过渡期啊。我们看到这个人他在划船，点着一扇灯往前走，这个灯代表着他的一个觉悟。也就是说，过去你们所经历的种种，过去你们所经历的波澜，过去你们吵的架，过去你们这个争执，过去你们的不满，过去你们的一些相互的较劲，我觉得这个人在未来都会有更高的一种觉知，他的想法当中，我觉得会拎清这个重点。因为这段关系也许当前如果你们两个人再不去面对，再不去处理的话，就有一点危险。你看到了，他也看到了，他也意识到了，所以他不准备让这个关系我们所谓的就此沉沦，或者是他不准备让你们两个人就这样子算了。相对应的，我觉得这个人他在努力的，你看这个河里努力的去创造，努力的去改，努力的去划这个船，让你们的感情从一个不稳定的地方，我觉得是走向一个光明的未来，一个更加有希望，一个更加有爱，一个更加有未来的一个未来。所以是积极的改变，未来他会做积极的改变，他会对你做积极的回应，你们会从有问题的地方，会从当下所看到的诸多问题里面走出来。未来的你们有可能会一起出行，有可能会一起去旅游，也有可能一起去离开当前的一个环境。这边很多朋友可能面对着很多的事情这个事情不仅仅是感情里的，工作的、责任的、相互的交叉，可能外界的一些事情也影响了你们的感情关系。那么在未来呢，有好的征兆，有好的外面的契机，也会来帮助你们，让你们的感情变得更加的顺利。好，最后一张牌，我们来看一下他对未来的打算。这个是冬季元素9风元素9。刚才我还看到了一张星星牌刚才还有一张星星牌 OK 没关系。我们讲这个风元素9，冬季元素9这个是什么呢？就是在夜晚当中醒过来。在夜晚当中醒过来，我觉得是噩梦被打消，或者是在噩梦中醒来，把恐惧推散，发现恐惧可能是虚幻的。很多时候恐惧都是虚幻，是我们假想出来的东西。什么东西在怕？怕什么？究竟是什么东西让我们怕？如果我们真的去深究一下，可能会发现什么都没有。恐惧是我们营造出来的假象，就像我们的这张 ego 这张牌它是我们的小我，它是我们的自尊心，就是另外一个声音在跟我们对话，让我们假想出编造出这种恐惧和假想敌。但有的时候没有这个东西，假想敌就是一个假的，没有假想敌，没有这个敌人，是我们想出来的。而这一张牌冬季元素9让我看到是什么呢？是醒过来，惊醒之后的平静。所以第二副牌的朋友，
还蛮建议你们就是坚持再看一看，再走一走，因为我看到你们两个人关系的未来里面可能会有那种拨开云雾见青天的积极的好的转变。在你们关系的未来里面，你会看到这个人他有可能会为你们做出的改变，以及他所付出的实际行动。而在这边，也许很多第二副牌的朋友，你们也会在未来同时的去加入，一起去改造，一起去建立，一起去做一些实质的对这段关系真正有好处的一些贡献，或者是投入你们的精力和情感。那么这段关系的未来，我觉得是像我刚才看到星星牌一样，充满希望，充满着疗愈。天蝎座非常有疗愈的能量。什么叫真正的疗愈？疗愈本身并不是一个把那种生活里的真实的那些东西抹去不看。真正的疗愈是能够勇敢的面对生活里的常态，这种所谓的油米柴盐，这种所谓的悲欢离合，是能够有勇气去面对，并且有能力去处理，那才是真正的一种疗愈。那个才是我们所谓的成长之后，在我们的思维层级更高以后，我们能够从高维去解决低维的问题的能力和实力。那么我们再看那些问题，我们就不怕了，我们就不会再被他伤了，所以我们被疗愈好了。好，最后呢，我们来看一下宇宙当下给你的建议第二副牌的朋友，我们来看一下。给大家补充一个能量，就是说我们今天想去看这个星座的朋友我们今天有出现的是摩羯座、天蝎座。摩羯座和天蝎座的能量还蛮多的那星座的能量呢，只是一个参考，大家自己去看你们所对应的一个能量这个只是出现的一个能量，我们可以给大家做参考的信息。我们看一下来自宇宙的一个建议，给当下的你。今天我抽到的是小蜜蜂小蜜蜂，这个是一个非常，我们在讲宇宙的能量一个是阴，一个是阳。我们在讲宇宙的一个所谓的伴侣有一个叫做 divine partner， 就是宇宙给我们准备好的一个伴侣。这个伴侣有可能是那个 divine feminine， 就是宇宙的一个阴性能量，它也有可能是 divine masculine， 它有可能是一个宇宙的男性或者是阳性能量。今天我们的这个牌16号正好也是一个阴性能量，那么宇宙给你的一个建议也是在一个阴性能量里面。它讲的是让你去 rise，相信自己的能力，相信自己的力量阴性能量有的时候呢可能会有一点被动，因为阴性能量主打的就是接收。那么阴性能量它的这个力量在于哪里？就是以一种被动的能量去相信和坚信有一点像是什么呢？就是这个地球它一直在转，它在自转它在自转，而太阳，我们所谓的阳性能量，它从来就没有离开过地球。地球它就做它自己的，太阳围绕着它，太阳每天都在转，但是太阳最终它每一天都是东升西落，围绕着地球，就有一点像是那种稳固性的去扬升，相信自己你就是美好的存在。那么这种信任感，这种相信的感觉，最终你能够等到美好的结果，你能够等到你能够遇见美好的玫瑰花，那么你要做的就是遇到它，然后呢享受这个甜蜜就可以了。所以我觉得宇宙当前给第二副牌的朋友这个美好的建议，就是要相信自己，相信自己值得。然后呢就是等到我觉得是等到用你的耐心去等到一些好的改变，并不是说被动的什么都不做。我觉得就是在这个过程当中不断的去提升，不断的去让自己变得更好，那么相信美好的存在以及美好的遇见，而这个东西它就是会来的。所以宇宙当前呢是既给了你建议，也给了你我觉得是一个很好的一个征兆一个很好的征兆。我觉得未来第二组牌的朋友，这个关系的走向是美好的，是幸福的，所以呢值得你们期待。那么这里呢就是我们今天占卜的所有的信息希望这个能量呢能够帮助到大家，也祝福所有第二副牌的朋友，祝你们未来好运。那我今天呢就先讲到这里，我们下期再见，拜拜。Hello， 大家好，欢迎选择到第3副牌组的朋友。
那你们呢？选的是这一颗粉水晶。好，放到一边。今天呢，我们要来看的主题是感情当中，那么你所关心的、想测的对方，他当下内心究竟是怎么想的？关于你们的未来，他又是做如何的打算？今天呢，我们有塔罗牌给大家准备好。那我们在看塔罗牌之前呢，首先来看一下今天给大家抽到的一张指引牌啊。好，第3组牌的朋友，今天呢，我们抽到的指引牌是这个17号牌 Trials。这张牌的这个英文单词啊，它的这个翻译啊，可以是试验，也可以是考验。很明显，我们在这个牌里面已经看到了这个男女双方感情当中的阴阳的能量啊，其中一位要远行，要离开，而另外一个人呢，依依不舍。在我们的画面当中出现了薰衣草紫色的能量，对不对？薰衣草代表着相思，不要忘记我。情感啊，希望这份感情能够长存于你的心中。今天啊，这个第3组牌的朋友啊，从我们今天当下的指引牌，其实我读到了什么呢？就是这段感情啊，它可能当下或者是不远的未来，它可能存在一个，或者是会出现一个考验。这个考验就如同一个测试，如同一个测验。它考验什么呢？它考验的是一见钟情之后，激情过后，这份感情它是否真的值得你们去放在心中，而不是仅仅的一次经历而已。用我们的宇宙的能量的视角来看的话，就是说他想考验的是你们2个人真的是不是真爱。真爱是无条件的爱，是能够跨越时空、穿越宇宙的爱。真爱的意义对于你们来讲是什么？我觉得这个是这份考验里面他所带的一个大礼包。可能有人会说，我不想要这个大礼包，我不需要这个大礼包。但是呢，很可惜，我们的这个生命本身，它就是这样子的一个，像是一个戏，像是一个舞台剧。每一个人都在扮演着属于自己的角色的同时，我们也拥有这样子的一份个人的舞台这个过程需要我们自己去可以再讲是自编自导，也可以是说有一个无形的大手在推动着我们这样子一个感觉。所以第3组牌的朋友今天我们的这个主能量射手座，它不仅仅讲的是远处远行所谓的这个可能会有远距离，可能会有分离，但是射手座的能量它更多的是在讲意义。离开的意义是什么？分开的意义是什么？远距离带给你们的考验的同时，给你们的内心增加了一份对这份感情的意义是什么？你们在这里面的思考是什么？这才是射手座真正要带给我们的能量这个是我们今天第3组牌的朋友今天的主能量，我们这里是一个考验好，放到一边。那现在呢，让我们来一起抽牌，我们来看一下当前你们想测的这个人，他对你究竟有哪些想法，他是怎么想的我们来看一下。好，感恩宇宙。看一下第3组牌的朋友，这个人当前对你的想法好，我们先来看一下今天抽到的第1张牌，我们出现2张Tower 塔牌 Ace of Pentacles 金币1，这是典型的，今天我们看这个能量考验，是典型的他认为这段关系会有巨大的改变，之前你们所创造出来的一种美好的东西，或者是有一点虚幻的美好，将会落到地面。而我们今天塔牌正好接的就是金币1，给人的感觉是把一个梦幻的像海市蜃楼一样虚幻的东西，把你们从梦境当中拉回来，拉到哪里？拉回地面。
所以我看到这个人心中的想法啊，有2方面大家可以参考。第一个，我觉得这个重大的改变也是他想要的，他不想再就是以之前的方式继续跟你相处。我觉得这个人内心开始有更多的考量，你们的感情其实我觉得有更上一层楼的迹象。这个更进一步更推进的是，我觉得会有更多的认真，会有更多现实的考量。但是呢，这个现实的考量里，它的这个能量是无限的可能。金币1元素是一个机会。可能我们现在的这个现代社会啊，在谈感情的时候，刚开始的时候，我们可能会拿出一种比较轻松的方式和轻松的态度来看，或者是来面对，不想给对方增加压力，也不想让自己有太多的负担。可是呢，当感情走到一段以后，走了一个时间呢，大家可以互相了解之后呢，其实这个感情一定会有一个变化。这个变化就是要看现实，因为只有看现实，这个感情才能够更进一步，才能够进入到新的阶段。而不看现实，这种虚无的，或者是只是在谈感情的，可能某种角度来讲，它也是一种不负责任的，或者是没有真正认真的。所以我看到第3组牌的朋友啊，今天其实这个塔牌，我反而让我觉得有一种很安心的感觉。这所谓的变化其实是好的，只有变了，才能够让这个感情落地生根。我感觉到落地生根的能量非常的强，所以在这个人的心里，他看到的是你们2个人之间的感情要有新的能量的注入，而新的能量的方向就是稳定的、现实的，要带入一些责任的，要带入更多的我觉得是双方考虑啊。我觉得这边的这个金币元素，它既是机会，因为我这边双方考虑，我就觉得可能会有一些朋友啊、家人啊，就是有各个层面社会上的能量要进来了，而不仅仅单单是谈恋爱了那么简单。好，我们把这2张牌先放一边，我们继续来看他当下是怎么想的。权杖7的逆位，他认为你有的时候在拒绝他，有的时候在给你们2个人的关系设置一道屏障。他认为这个所谓的屏障是你用来掩饰，或者是你用来就是不让他真正的走进去的一个原因。我看到这个人的心里，他觉得说这段关系可能之前你们在谈一个一种关系，或者是一种相处的方式，可能不想那么认真，不想谈过于严肃的话题。他认为这个地方你们2个人之间有一扇门，或者是有一道墙在挡着你们2个人的同时，可能也是对彼此的保护层。可是他现在希望能够让你放心，或者是他也希望能够去更多的让你进入他更深层次的生活，更真实、更里面的一个自己。他认为你很有神秘感第3组牌的朋友，我看到这个人的内心，他觉得你很有神秘感，你会给他设置挑战，你会给他一种拿不稳、拿不准的感觉。我觉得这个人心里对你有一种害怕失去的能量，他害怕失去你，他不想失去你，他不希望跟你2个人只是擦肩而过的缘分，不希望只是露水情缘。我看到这个人内心当中有一种很强烈的想抓住你想更进一步，想要去了解你更多，想要给更多的承诺，想加砝码。好，最后一个我们看到是权杖国王。这个人对你们的未来，他充满着希望，他充满着信任我觉得这个人内心有非常好的一种对未来的期许对未来的期许。所以当前我看到这个感觉
这个人也有很强的保护欲啊，这个人我觉得他有这种国王的能量，非常的一种保护欲啊，他看的不仅仅是眼前当下的美好，他也在想着未来，他也在对未来充满着憧憬和向往啊。我们总结一下，今天我们的主能量牌啊，我们的主能量牌是这个考验啊，我们的主能量牌是考验。那么这里的考验，我觉得有好几个能量信息。第一个呢，这个考验来自于，我觉得是下一个阶段啊，第三组牌的朋友，下一个阶段你们感情会迎来的考验。这个考验是现实的问题，这个现实问题有可能是远距离，有可能是年龄，有可能跟金钱有关，有可能跟工作事业有关，也有可能跟你们的我看到这边有一个权杖七嘛，也有可能跟大家的一个是社会地位，还有可能是原生家庭有一些现实里的问题将要被揭晓了，在未来。那么这个考验会考验你们的感情，它考验的是这份感情能不能够继续坚持走下去，但是真正的意义在哪里？射手座真正的意义在于他希望能够通过这样子的一个感情的连结啊，第三组牌的朋友，我觉得是让你更加勇敢的去面对自己的内心，去发现，去意识到在你的内心当中，这所谓的爱，真正的爱它代表着什么？你有没有真正的这种勇气去爱一个人？爱需要很多的勇气爱真正的意义在于哪里？那么同样的，这段关系的未来，我是能看到这个你想要测的他有加砝码的意思。我觉得这个人可能也是想进一步的去探寻所谓的那种真爱、负责任的爱、有价值有意义的爱，以及无条件的爱。宇宙的大爱代表着什么？在我们所谓的激情，在所谓的一见钟情，在所谓的那种被外貌条件吸引之后的对彼此人格或者是灵魂内核的认同是什么意思？如何去真正的迎接另外一个灵魂，或者是另外一个人走入自己的私生活，打开自己的心，勇敢的让自己去我们所谓的脆弱的地方暴露给你，让你能够去我觉得这个是相互信任，相互信任，相互陪伴，相互的去保护和支持彼此。我看到这个能量所以今天其实所谓的这种考验看起来是有挑战有难度，但事实上我觉得更加的是一种进阶的必经之路，它是上行的一个台阶，只有爬上去接受这个挑战，你们才有可能更进一步，更上一层楼。好，那我们来看一下对于未来他如何打算我们来看一下好，宇宙告诉我们对于未来他是怎么打算的呢？这个牌好，等我一下，掉到地上。好，我们今天抽到的是一个waxing， 这个是恐惧。这张牌给我的能量是什么呢？就是大家知道什么时候会恐惧吗？就是感情越走越深的时候会恐惧，越来越认真的时候会恐惧，付出的越来越多的时候会恐惧，当自己越来越依赖这个人的时候会恐惧。为什么呢？我们想一想就是恐惧的背后是什么？就是一个人付出之后，真正的用心了之后，他可能会有得失心，他可能害怕失去，害怕被抛弃，害怕自己的付出付之东流，害怕自己错付，对不对？害怕自己没有办法忘记你我们今天看这个能量如果是恐惧的话，那么就会蜷缩在一个安全的地方那么这个地方会越来越小，越来越黑。如果想要战胜恐惧，我们就需要内心充满光芒，我们就需要去勇敢和信任，把自己的所谓的灵魂释放出去。
还有一个啊，我们恐惧的能量还有一个就是焦虑。我今天看到很多的乌鸦有绳子嘛，焦虑，想太多也会使我们焦虑，也会使我们恐惧。所以当前呢，我看到关于你们的未来啊，这个第3组牌的朋友，其实能量也是2节。第一节呢，我觉得是好的方面，就是我刚才看到这个人想认真，而未来呢，我觉得这个人也会往认真和承诺的方向去进一步的付出，进一步的向你靠近，进一步的去拿出他的诚意，拿出他的金币啊，拿出他的时间，金币象征着时间啊，金钱或者是他的用心，我觉得会进一步的去付出，进一步的去把自己的那个墙往下降，就是让你看见真正的自己，把他脆弱的地方告诉你，让你更多的信任和喜欢上他，这个是好的方面。那么另外一个方面呢，就是我看到的这种恐惧的能量，就是当你们的关系越来越近，当你们越来越多的把真实的自己分享给彼此之后，可能内心的情绪啊，这个思想上面啊，会产生的，比方说想太多啊，很敏感呐，过度的敏感呐，得失心开始越来越强烈呀，啊，这个期待值会设得越来越高啊，等等等等等等。这个是感情之路里面可能会经历的一些东西啊，毕竟我们今天看到的这个主牌是考验，所以我们来继续抽一下塔罗里面的具体信息，关于这个未来它是如何打算和计划的。第一张牌是恋人牌，对吧？我刚才就讲过嘛，就是爱一个人需要勇气，那么勇气的对立面呢，可能就是恐惧啊。那么我们今天的这个未来打算啊，我觉得这个人想要去好好爱你，说直白一点啊，他想好好爱你，而且在这个恋人牌里面，我看到了更进一步的认定和选择，也就是说他会更加坚定的向你走来，更加坚定的选择你，更加坚定的去爱你，更加坚定的去珍惜你，去勇敢的迎接所谓的现实里的挑战。这个是第一张牌啊。好，第二张牌，未来，对未来的打算是怎样的啊？请宇宙给我们指引，感恩宇宙。好。那么第二个能量呢，是月亮牌的逆位，这张牌是典型的克服内心的恐惧啊，克服想太多，克服幻想幻觉，我们所谓的假想敌，克服因为不确定而逃避的一种我们所谓的往后退的感觉啊。所以月亮牌的逆位呢，我看到这个人他想打破自己的一个束缚和结界，或者是说让自己的勇敢，让自己的一种坚定的选择来指引他的方向啊。月亮其实也代表着我觉得是强烈的一种相思，尤其是对应在晚上啊，这个人其实有的时候呢，他可能会看起来很积极很坚定，但事实上这个人的内心很脆弱，事实上这个人其实会经常多想，或者是因为你而失眠，但是我觉得这个人会把最好的一面拿出来让你看见，而把他所谓的恐惧焦虑藏起来而藏起来。我们的第三张牌是 Emperor， 这张牌是什么？我觉得是一种失控的爱，也就是说这个人可能会有很多的原则啊底线啊，会有很多他的条条框框，但是因为他喜欢你，因为我看到这个人坚定的去选择你，坚定的去向你奔赴啊，这种勇气和这种决绝的感觉，所以他会打破一些他原来给自己所设定的约束，又或者是别人给他所设定的约束，他要打破这个约束，打破这个束缚，让自己更加，我觉得是狂热的。因为我这边有一张牌啊，大家看，我这里的牌是什么呢？是火元素的国王啊，是火元素的国王，火元素的国王正位的啊，这个是他内心对你的想法，而在未来的行动篇，他要为你去打破，我觉得是一种既定的规则，打破一种所谓的成规，这也有可能是他未来我们所谓的这个挑战里面，可能他会去做的努力和付出。所以在这个人的心中啊，我觉得他非常希望能够做你的保护伞，做你的保护罩，或者是做你的一个值得依靠的一个大后方。
在火元素的国王里，我们可以感受到的是什么？是那种热情、温暖、强大、积极一种很好的一种态度。那么这个是他想拿出来，也是他当下认为他自己可以做到的这个自己。所以我觉得他其实真正对你的想法是非常非常积极的当前我觉得第3组牌的朋友，这个是我认为最积极的一组反馈。他现在非常的自信，他现在也非常的强大，因为爱给了他更多的勇气，因为这份感情我觉得是让他成长了不少，而且他也会更加认真了也会更加认真了。所以这份感情从我这边看到的是，这段感情其实是蛮好的，让他长大，让他变成熟，让他有担当，让他知道在感情当中，我们这边看到是射手座，爱的意义是什么。我觉得这个人一定会找到这个能量的。所以第3组牌的朋友，你这边有同样的，我觉得第3组牌的朋友在未来的感情发展当中，你们会一起经历所谓的 tower， 你们可能也会一起经历恐惧，你们也有可能会一起经历热恋我这边有恋人牌嘛。所以你有没有准备好，就是勇敢的爱呢？勇敢的去爱这个人，也勇敢的爱自己呢？这份考验这份真正的我觉得是有分量的爱的能量，敢不敢去勇敢的去拥抱它，并且去我觉得是把握住它呢？好，那我们最后呢是爱的建议，这个是来自宇宙当下给你的建议。对，今天我说一下就是这个星座的能量给大家做参考的。不是说一定这个人是什么星座，但是呢会有一些星座给大家就是做一个参考，你们可以去对应一下。首先呢当然是射手座，然后呢我们这边有白羊座和双鱼座，然后呢是双子座。第4组牌的朋友，这个星座能量比较的多一点我们这边有双子座、双鱼座、射手座，三个星座都是那个变动星座，然后再加一个白羊是开创星座。所以这边变动的变动星座的能量是比较多的，灵活的。变动星座的能量呢，其实就是需要一份坚定的选择，一旦他们坚定下来，就会非常的厉害。那么变动星座的能量，当然这个灵活性、变化性也是非常强的。所以可能第3组牌的朋友，你们有很多的变动星座集中在这一组咯。好，看一下来自宇宙当下给你的建议。好，请宇宙给我们指引，感恩宇宙。好，这边宇宙给出的建议是火烈鸟，把心连接在一起或者是2颗心的一个重聚。火烈鸟其实是蛮有那个象征爱情的一个感觉，因为火烈鸟他们都是一夫一妻制一夫一妻制，然后很多时候那个火烈鸟就加在一起，不就是那个脖子形成一个爱心嘛，挺可爱的宇宙说当前他的建议给你的是2个人一起加起来1+1大于2，相信彼此，2个人可以一起去拥抱，2个人可以一起去面对，那么这个时候就是2个人共同的疗愈。所以当前呢，我感觉到非常强烈的一种能量它讲的是什么呢？就是说有些事情我们在这个生活当中，可能有一段人生的经历是自己奋斗、自己努力，但是有一段的人生经验一定是需要别人的。这个别人就是当前我们看到第3组牌的朋友今天连接到的这个你想测的他。我看到在你的生活的这个阶段以及未来的一段时间，其实你们是非常非常的相互需要的。有一段的人生经历，我们如果想要继续成长、继续去探寻、继续去经验的话经历的话，其实我们需要第3方，就是需要另外一个人。那么今天我看到就是这个人他会来帮助你找到爱的含义，
找到爱真正的它的这个里面的信息。就是爱这个字好像平常都在提，但是真正的爱的能量对于你来讲，它里面所括号包含的信息是什么？对于你来讲，爱最重要的东西是什么？爱的意义是什么？什么才是真爱？这个东西才是这段感情最有意义、最有价值的地方。那么当前呢，你跟他两个人，其实你们的相聚，你们的这种相遇，它有很多很多来自宇宙的那种安排。因为这张牌讲的是两个人我们这里是 collective healing， 它讲的是一种集成式的疗愈，也就是说你的疗愈需要对方来帮你一起完成，对方的疗愈功课需要你帮他一起完成，而你们两个人共同所完成的疗愈的功课，不仅仅疗愈的是你和对方的内心，还可以疗愈，通过你们的疗愈之路，你们的疗愈好了之后的高频能量还可以带给更多周围的人，更多周围的世界以疗愈。所以你们的这一段相遇和连结，包括你们接下来会走的这段感情经历，是非常难能可贵的，是非常我觉得是有意义有价值的。所以呢，第三组牌的朋友在这里呢就祝福你们好运，希望在未来的3个月时间里，你们两个人都可以一起真正的去面对所谓的考验，一起去提升你们的能量和频率，找到属于彼此的真正意义上爱的价值和爱的意义。那么在这里就提前祝你们好运。今天呢我就讲到这里，我们下期再见，拜拜。